耶稣是生命，一切问题的解答。耶稣是生命，一切黑暗的亮光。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惧怕变为力量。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耶稣是生命，一切问题的解答。耶稣是生命，一切黑暗的亮光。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惧怕变为力量。耶稣是永恒唯一。我们一起来呼求耶稣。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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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是生命，一切问题的解答。耶稣是生命，一切黑暗的亮光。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惧怕变为力量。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耶稣就是生命，耶稣是生命，一切问题的解答。耶稣是生命，一切黑暗的亮光。忧伤变为喜乐，将惧怕变为力量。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我们再次宣告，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哈利路亚！将一切荣耀归给主。哈利路亚！赞美天上的父，感谢你赐下主耶稣，成为我们一生永恒的盼望。主啊，在人生的生命当中都有不同的追寻，那是人的生命的本能。但是主，你成为我们的救主，是你拣选我们，是你亲自来找我们。主，我们谢谢你。今天早上，我们许多弟兄姐妹，有的从外地来，一起要经历这个美好的见证。主啊，求神透过刘院长给我们的分享，让我们看见你在我们生命中也有美好的旨意，也有美好的引导。你要带领我们走一条生命的道路、祝福的道路、蒙恩的道路。主啊，愿今天的敬拜，一切荣耀都归给你。每一位弟兄姐妹、来宾朋友都领受从天上来的赐福。好，这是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一起来同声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请坐。恭受上帝的话我们今天要看的有2个地方第一个地方是路加福音18章13节，我们一起来读：上帝啊，开恩可怜我这个罪人。第2个地方是提摩太后书2章20到21节我们一起来读：在大户人家，不但有金器银器，也有木器瓦器，作为贵重的，
有作为逼见的。人若自解，脱离逼见的事，就必做贵重的器皿，成为圣洁，合乎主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以上，献诗我们请祝祥小组，他们的诗歌是最美的礼物。上完我们邀请我们的新罗的那个刘院长来为我们分享他生命的见证。拍手，谢谢，谢谢志强小组用这个圣诞的诗歌一起带领我们来敬拜主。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
我们现在要接下来第2堂我们的生命见证，就是我们邀请的新楼医院的刘院长，他要来做见证。但是为什么主题叫可怜我，可怜我？你听他讲会发现说，哇，这个梗实在太强了，太棒了哈！我们都知道，台南的新楼医院就是我们台湾第1间西医的医院。在150年来虽然在战争那段时间曾经暂停一段日子，但是在我们台湾做了非常重要的贡献特别是早期在医疗还不是很发达的时候，透过马雅各医师以及后来许许多多的宣教师，一方面将医疗带到台湾来，再来就重要是把福音带到台湾来。那刘院长是我们新楼医院的第5任院长。我们等一下听他讲话，就知道说，这个腔调好像不大像台湾本土的那个在地腔但是我们发现很有趣，刘院长他祖籍是在福建福州，但是他们的家人移民到马来西亚的东马那上帝巧妙的安排，然后他又来到我们台湾来当学生那当一个医生，在我们台湾来讲，应该是我们只能说社经地位是最高的，因为我们台湾从日本时代就是有一个，因为那个时候日本时代不允许这些年轻人去读法政法律政治，因为他不想你去干扰他，但是最优秀的人才就去读医生了，所以我们台湾有很长的一个传统。医生不只是医疗医治人，他重要还是成为我们台湾社会的领导者，包括许许多多的政治文化。那照理讲，医生在社经地位很高，他们可以享受大概一切生活上或是社会上很大的尊敬。不过为什么刘院长他会讲可怜我，可怜我呢？从刚刚第1堂，他曾经分享了他的心路历程。让我很大的一个感动，就是说，他知道神给他这样的位分，神给他这样的一个能力，不是为了高举他们的家庭或是他个人，而是神要透过他来做美好的事。那什么美好的事呢？他自己来讲会讲得非常非常的精彩。我们现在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刘院长，谢谢。大家好，大家平安。谢谢牧师的介绍非常感谢神。今天我是第2次站在这里刚刚第1场在这里是神特别的安排，让我有个机会，这么平凡的人可以站在讲台上面跟大家分享神对我的恩典。我想这个恩典没有讲出来，很难过牧师跟夏牧师跟谢牧师。大概几个月前就邀请我说来这里做一个分享，我那时候还在犹豫当中，神有一句话告诉我说：“我给你那么多的恩典你出来讲的话都不可以吗？”因为我们所知道说，在讲台上面做见证的都是人生非常精彩都是经历过高山低谷。很多人说我不信主是因为都要经历过那种苦之后才能够得救，我不要。我的同事也有这样子跟我反映。可是我今天站在这里说，信主也不一定要经历过那种苦难，像我这样子平平安安顺顺利利的也可以得到神的祝福。我讲这里我今天就答应某书出来，因为我不会唱歌也不会跳舞，不像上一次你们给最大的掌声是艾辰嘛哇，我看起来他的人生真的非常精彩。那我跟他比什没得，不会有太多感人的故事让大家能够。那我讲来讲去就讲我爸的故事，但没有关系。今天我能够站在讲台上面，我爸在40年、50年前也站在讲台上面来跟大家分享神如何带领他。虽然应该跟艾辰没有差别太大了，那我讲别人，但是神如何恩典给我。那他在马来西亚各地在讲道的时候都很有能力，
因为神透过他，虽然没念过什么书，曾透过他的话语，那就感动很多人。因为那年代好多人因为他一句话、2句话，或者他生命的改变来影响到他。那我今天把他的故事讲给大家听，那也听听他的改变，让我这个做孩子的得到蒙恩。那他的故事就是可怜我，可怜我。那我今天孩子也是用可怜我的故事跟大家做一个分享。所以上一堂我在进来的时候，我吓一跳，哇，就这么大的一个 poster 来欢迎我。那我在坐下面的时候就有点紧张，我能够给大家什么？后来我在上一堂里面，我的信心满满，因为某叔刚刚介绍过，我们这边有好多新楼医院，上一场更多，这边有新楼医院，有这么好的同工来跟我 back up。新楼医院是台湾第一家西医，我上过一个节目，他说是 No.1 医院。那么 No.1 的医院的院长来这里讲道，来这里做一下名人，不可以吗？一定可以嘛？大家说对不对？新楼医院的院长在这里跟大家分享，当然是名人，但是名人当中一定要有一些东西让你们带回去，这才算做名人。名人请你来，目的是这样的。谢谢你来。我想很多人因为我这个职分来这边做讲道，他们走进教会来。我想神有他的工作要做，我们感谢神。那我就开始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可怜我，可怜我。那在可怜我之前，要知道我从哪里来。刚刚某叔在介绍说，我从马来西亚，东马来西亚。那东马来西亚是在落后中的落后一个国家，一个地方。那刚刚提到说，艾成在1个月前，在这个场地里面也讲过，他是从古晋来的。古晋是沙劳越的首府。我记得他来台湾是20年前来台湾，他把那个地方说是鸟不生蛋的地方，有没有印象？没错嘛，鸟不生蛋的地方，所以那边生了好多小孩啊。鸟不生蛋呢，就是拼命生小孩。20年前在沙劳越的首府说是鸟不生蛋的地方，我是40几年前离开斯乌，那斯乌是在古晋500公里以内的一个陆地的一个城市。我相信那是鸟不生蛋的地方，跟鸟不生蛋的地方，这个是我来的地方。这是我，因为沙劳越里面有一条河是很长的，在东南亚应该是第一长，350里，不是 kilometer 是里 miles， 所以在内陆当中，这条河孕育了3大民族。那我们是在城市在河畔所成立的，那个是在那条河叫做拉浪江河，大家可以非常长的一条河，拉浪江 River。那我们是在这个地方，40年前我所留下的一个照片是这样子的，一个城市是靠着江来生活的。那今天回去的时候看到，这场景差不了多少了，只是多了几栋高楼大厦。我们是很淳朴的一个地方。这个就是刚刚提的这条河孕育了我们3大民族：马来人、华人跟一般人。一般人就是原住民，他住的地方是在这河的上游，河的上游是用打猎，比较辛苦。那慢慢的，他们慢慢迁移到跟我们生活在一起，就是大家所知道的长屋。他们活在长屋里面，就是一个家族，一个长屋里面可能是40家、50家、60家，甚至100。那他们有共同的一个走道，一起来生活。所以 COVID-19 居家管理非常好，一进去所有人感染了，居家嘛，那不是一家一家的。我想在马来西亚 COVID-19 很难控制，就是因为这样的居家管理，那就很困难，因为他家就是住了50户、60户、100户，就没有办法。那我是从这个地方开始，那以这个那么平凡的一个人来到台湾，在我跟大家讲我的人生之前，我们一起都低头来祷告。亲爱的父神，今天孩子能够站在这个讲台上面，我相信神你又用他的口来讲述一些话，让有1、2句话能够感动我们今天来的朋友们。神，你特别把这些人来到我们的富强教会里面，你今天您自己做工，希望我透过孩子的
一句两句话，或者他生命的改变，让感动一些人，让他们变成神你的子民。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名求的，阿门。假设大家礼拜三有在新楼人蛮多了哈，这个哎，谢医师，哎，以后礼拜三来做礼拜，这个是，这说你呢，不好意思啊，我们这里面有好多同事在当中，我一面借着富强教会的场地，跟我们的同工做一些心灵上的交流，哦，的确，这个是由院长。嘉基的院长来我们医院医师节的时候来做分享，他里面中间带了一个这个，我觉得对我来说很有感动，所以我把这些话顺便跟大家做个分享。到底我们的人生是蓝图还是拼图？因为他后面一个注解说，蓝图的意思是说你的人生有规划，有规划的人生就是这个蓝图。很多人在小时候就已经决定我要做什么，有没有？有人说我要做总统，有没有？最出名的一个是谁？许信良先生嘛，哈，他说从小我就是要做，我的一生就是要总统。后来，可能未来我不知道，但是这个很辛苦。还有人说我要做医生，有啊，有些医生是不是你自己规定、自己规划，还是父母亲为你规划的？假设有自己做人生的规划的时候，我相信中间过程非常精彩，因为你自己要对这个世界做一个 fighting， 很精彩之后得到。那一次1个月前，艾辰在这边，他说6岁他就可以听钢琴，听过就可以弹，没有学的，那是神给他特别的恩赐。6岁之后他就想做一个音乐家，后来是的确变成一个很出名的音乐家，可是过程非常非常的辛苦。几个人跟他一样心想事成不多，但是我们的人生假设是拼图，又是什么意思？那拼图的意思是说，你的人生是没有计划的，没有规划的人生是拼图，也就是说你自己，有人看起来这个很不负责任啊，根本对你人生没有规划，没有什么一步算一步，走一步算一步。其实不尽然是这样子，我个人觉得拼图的意思是说，你是按照蓝图所走出来，一步一步一脚印的。那个蓝图只是不是你自己的蓝图，是神的蓝图，因为神有他的计划在你身上，你按照他的意思一步一脚印的往前走，那就是拼图。你愿意把你的主权让给神吗？因为我们口中说主啊主啊主啊，可是主是我啊，你按照我的意思做啊，你不按照我的意思做，好像神不听我的话。到底是神你是主，还是神是主？既然你是承认他是主，你就把主权交给他，由他来带领，你就按照他的脚步一步一脚印的往前走，那就是拼图。其实拼图是非常好，因为神已经前面的路帮你准备好，还有你只要顺服，他就可以让你走出他的路。这个路就是这样子，他前面的路已经让你看到了，灯照到前面的楼梯，一步一步给你看到了，你就安全的走过这一步吧。虽然旁边的黑暗你看不到，到底神要把我带到哪里去，我不知道。既然你相信他，你就交给他，他让前面的很清楚。你干嘛要走黑暗的地方去呢？为什么你要走到旁边去？你认为那个是另外一个人生吗？你的人生会这样走吗？通常走到时候前面会跌倒，你都不知道。他前面已经照的路，你照他。虽然整个图你看不清楚，但是神，你交托他，他就可以把你走出他要你走的路。这个就是你愿不愿意把主权交给他，你愿不愿意让神来带领你。那我的人生又是什么？所以刚刚说恩典之路等等，大家都知道。我的一生这个恩典之路跟大家分享，其实神的手在中间介入非常深。这个恩典包括我家庭，包括我的家族，都走得非常顺遂。其实有人为这件事情付上了代价，有人已经先为这件事情先背上了十字架，那个人就是我妈妈。
他为这个家庭付出了代价之后，让我们这些小孩蒙恩。我妈大概小时候就失去了我的外婆啦，我幸福到什么？我在准备这个讲章之前，我不知道我口中叫的外婆不是我妈妈的生母，50几岁了，你不觉得好可笑？我就是这样子，从小叫外婆，外婆，外婆，我太太也跟着做外婆，外婆，她不是我妈妈的生母。最近准备这个的时候，我哥哥才跟我说，妈妈很早就失去了妈妈。我说哈，那我叫外婆那个是谁啊？他说是后母。哦。他那么小的时候失去了母亲，我的外公就把他放在孤儿院，那个孤儿院是天主教所设的孤儿院。他很小的时候就接触到圣经，很小的时候就有圣灵跟他同在，他了解耶稣，了解一些圣经的话，但是很小，可是他没有办法在那个孤儿院适应，所以哭着就回去了。我外公会把他带到身上，只好再娶一个来照顾我妈妈。通常后母的故事大家都知道，故事里面大概差不多一样啦。但是我妈妈大概是受这样子的煎熬，她都没有跟我讲过我外婆任何一句话不好的话，所以我才知道那个外婆就是我外婆。但是神有特别恩典给她，她嫁到我们家来的时候，就在诗屋离开另一个城市。那年代很会生小孩，一个又一个，所以我第9个，前面有9个，其实有1到2个还没活下来，所以不止9个。那这当中，他是一个一个带，生一个就带一个到教会来，生2个再带1双，生4个就2双，生9个就9个有什么球队吗？足球是不是9个？就都信主了，一个一个生一个带一个，生一个带一个到教会来。大家有没有发现，好像少了一个嘛？有没有？点头，少了一个谁？爸爸，没错，少了我一个爸爸。所有人都信主，只有一个没有信主。那我爸爸，今天讲的是男主角又出来了，那就是我爸爸。我爸爸是没有念过什么书，可是他有的是体力，他有办法做出工，他有办法扛很多的重的东西。他是码头工人。那年代的码头工人是收费不错，但是生活不稳定，有一顿没一顿，因为他要赶人来扛。那我爸爸就是用他的体力来养活我们一家人。刚刚讲的是9个，9个都是像我们这样子的，前面的都很会吃，那很会吃就是要赚很多钱。那有一顿没一顿，当然是有时候是饿了肚子接待，这是免不了的。那这个我爸爸刚刚某师傅在说，我是福州人，是从中国福建闽清这个地方来。闽清大家查一下，是古代一个很古老的一个城市。因为没有办法生活，因为我爸跟我妈大概差不了多少。3岁他说他死去了爸爸，5岁我祖母也去世了，他是孤儿。圣经说孤儿寡妇应该最苦了嘛，那他就是这样子在他堂哥堂嫂当中带大的。那他大哥大一点去南洋拼命赚，去南洋活不下去，去了音讯全无。姐姐嫁人，最小的弟弟卖掉了，因为没有办法，所以剩下他一个在当中。我想这种背景底下所生活出来的，一定是很专进自强，或者心理上面需要辅导的。那他从死里过一次又一次，很小的时候生个重病，染风寒，已经把他放在停尸间，家里的停尸间附近了啦。就是那个他儿时玩伴回来说，这个人在哪里？他说已经死掉了。人家去看他的时候，好像还有一口气，这样子又活回来了。所以他命又使用他的时候，都可以照顾他。那他去当兵，全军覆没，那怎么还有他呢？全军覆没，大概是一个人都没有了，被 ambush， 被突击死掉光光，没有办法。他说他是躲在死人堆里面活过来的，死人堆里面逃过一劫。那之后他的
姐姐说这样不行，把他送到南洋去，卖了地把他送到南洋去，所以才有在南洋的生活。刚刚提到说，既然是劳工界，那有他生存的一套。那我爸是当过兵，很正义，他就组了一个小团队来包一些工程，就是货船来，这个货是我的，把你送到上面去。这里面利益纠结都会用拳头来争地盘，没错吧？大家我年代马远征应该有看过嘛？没有看过的人，都很年轻。小亮你说应该有看过吧？有嘛？看过的就是我同样的年代啦。马远征就是在争地盘，偶像，没有错，就是很厉害争地盘，最后横死街头嘛。没错吧？马远征去查一下。那这个偶像，我爸也是这样子。假设他们信主，在这种生活当中，应该就是会出事的。所以神有一些东西让他得到一些神特别的安排。那既然是码头工人抽烟会，喝酒会，赌钱会，打架会，还有什么不会？我不知道。所以他说爸，我不能讲太多了，应该就是不是很好的一个榜样。那打架，我妈就会在后面赔不是，这是常有的。这里面，因为既然在马来西亚那种时代，在生活当中很困苦，这是另外一个农作物，就是橡胶。橡胶就是割了橡胶皮之后，树枝lấy出来，把它凝固，加一些化学作用，最后在左边、右边那边的一片一片的拿去卖，那个是做我们的原料，轮胎等等非常好的一个材料，就是当时的一些农夫所用的，所以我们家里也有做一些这种东西来贴补一些家用，这个时候是很辛苦哦，所以讲起来我是很幸福，是因为我都没有经历过这一段。我哥哥他们大一点的去城市是中学去念书之前，5点4点就起来割塑胶，那准备好坐船去城市去上课。那小学比较大一点哥哥在去上课之前把这个树枝收割起来，太阳一出来就凝固了，就没有用了。所以就是这样子，那我爸我妈大概都会养一些鸡，拿一些鸭，拿一些猪来贴补家用，所以这些东西都会拿去卖，都是我爸爸在市区拿去卖，卖完之后，通常那段时间就看不到他了，知道去哪里吗？去赌博，因为他想用这个资金赚更多的资金。通常回来3天3夜，阿妹那首歌3天3夜回来怎么样？脸臭臭的，小孩子就闪一边了，就知道结果是怎么样了。所以我妈看到的时候，我妈都不会讲什么，让她休息就休息。通常她就是因为闻到一些很香的食物的味道才醒过来。那我妈已经为她准备好最喜欢她吃的东西，让她。所以我爸跟我说，他很希望我妈跟他吵得他更大声，可是他妈提都不提，所以他放在心里，硬汉也会怎么样？软化掉。所以这件事情一件一件的事情，让我妈为我爸的祷告，1年没有信主，2年没有信主，3年没有信主，5年、10年、15年，他从来没有放弃。神垂听他18年之后。你们这些我为你们祷告，1年2年一定继续祷告。18年，神垂听他的祷告，我爸信主了，我爸受洗了，有没有感谢神？有没有？有啊，阿利路亚，感谢神。当你受洗的时候，你觉得他生命改变了吗？好厉害！受洗不代表你是新造的人啊，只是可以让神在你身上做工，还需要这工程还花很多了，所以他烟照抽，酒照喝，礼拜堂有时候去有没去，所以生命没有改变，那我妈当然是没有，只要你能够来做礼拜，做的礼拜心没有来没有关系，
神自己做工，所以他有一顿没一顿会来礼拜，怪不了他了，因为劳工礼拜一到礼拜六很辛苦，礼拜天难得有一天休息，我们做礼拜又不是早上，是下午2点，下午2点突然是睡午觉的好时间啊，所以他说叫我妈说你先过去啊，他真的是跟过去，再来就没有看到他了，哦，合理嘛哈，但是还是有很有智慧的妈妈，我家小孩里面会有一个他最喜欢的，你们也会有这样子。老三他是他最喜欢的，可是老三有一个毛病，爱哭，哭久了，你们医生，哭了也会生病，为什么？只有他生病，我爸就很心疼，所以我妈把小孩放在身边，时间到了，我哥哥就会说来做礼拜，他说啊等一下等一下，他就哭，下一个就是带他去了，所以这样子一步一步的，神特别安排一个人在他身边，他就来信主了。不是信主，就是来做礼拜了。在做礼拜的时候，时间到，神就会给他感动。在他晚年的时候，他跟我大概，我妈妈比较早到天家去。我晚年的时候，我就回去跟我爸爸陪他，他就会跟我讲很多很多的话。以前我21岁离开来台湾，都很少跟他有互动。难得在晚年的时候，我有机会回到家，大概朋友也变少了，只有跟他在一起。他就跟我说，他在一生当中，假设没有找到神，他应该就是在绝望当中了。他知道一些事情，可是他就做不到。所以因为有这个神在他当中做工的时候，他才有办法跳跃这个过去，得到一个盼望。他说他在那一生当中，他很多事情都知道，很多事情都知道，很多事情他就知道，可是他就做不到。他说假设很多人，因为他说你周遭的人一定也是一样，早知道我就不要上赌场了，早知道我就不要买这个股票了，早知道我就不要开车出去了，造成车祸，早知道。讲这个口常常挂在口中的时候，就是你很绝望，不是吗？也就是说你做错事情了，也就是说事情已经发生了，也就是说已经来不及了嘛。早知道是很悲惨的。他说还有一句话比早知道还有严重，明明知道，明明知道这件事情不对，明明知道你不能跟这个小孩女生继续出去了，因为她是有妇之夫，或者你有妇之夫，明明知道，回来之后后悔了，我绝对不，可是脚不停的就往前走了，明明知道不能抽烟，还继续抽烟，你走过去就像朋友要一根烟，明明知道这是非常非常悲惨的事，他说他都知道，抽烟不好，他都知道，赌钱不好，他都知道，家里需要这笔钱，他都知道，可是时间到了，他就往过去走了，活在这当中非常苦。这里面，他说，你的周遭人应该也是这样子，他是如何走过来？他说他最严重的一件事情就是抽烟。哦，对我们来说，抽烟没有什么多大的问题，因为他说抽烟其实不难改啦。哦，他告诉我说，抽烟他改烟不难，他已经戒烟戒了100多次了，有什么难啊？哦，老谢对不对？戒了100多次，我就是一次又一次啊，怎样？可是他知道这点不对，所以他做礼拜也有了，不管你心有没有带过来做礼拜，神自己做工。所以他在那个讲道当中，牧师在讲道当中那天，他特别感动，是他说每一句话好像都对他讲的，每一句话老牧师讲的话都对他讲。他说我们人生当中有好多鬼啊，赌鬼是鬼，烟鬼是鬼，还有呢，含杀鬼啊，老李怎么讲？含杀鬼嘛哈。色情鬼，还有一堆鬼、烂鬼。他说怎么讲都是他，讲到他，
所以他说，你只有信靠神，这些鬼就会站在一边去。只要你愿意接受神，哇，他听起来很热，回去一定要改，又改，哇，回去之后，我那个宝贝的哥哥就在他身边啊，他很自然的烟又拿起来点起来抽了，神就把一个天使放在身边，在他脸上羞脸了。我哥哥他听得懂牧师讲的话呢，羞脸。从那一刻他觉得非常羞耻，他从那个会觉得很不对，因为神有一句话，大家小的可能看得到，凡事都可行，但不一定有益处啊。你所做的你要负这个责任呢。凡事都可行，但不一定能够造就人啊。你一口就一个你很高兴，可是你最心爱的小孩也一口一口吸进去了，你对你有什么？从那个开始，他就觉得神有话就告诉他，他说我要戒烟，真的烟被戒了。因为神的话是什么？是真理，又带有力量。他说他了解所有的宗教都是劝人为善，劝人为善，只是劝人，可是你没有给力量不行。你这个力量是从神而来的，这个宗教就是有力量。只要你把这个主权交给他，他就有力量来带领你。所以从那个开始，他戒烟了，戒了几百次的烟，他戒了。不仅戒烟，他觉得只要信靠他，他就可以戒烟。那我酒可不可以？也一样可以。赌可以不可以？也一样可以。我的脾气可以不可以？一样可以改。只要你把你主权交给神，你顺服，这一切都可以变真的。所以他整个人改变。所以我准备这个讲章的时候，我在问，他是这样子的人吗？有那么坏吗？因为我印象中，我爸不是这样子。在我出生的时候，他已经信教的人了，所以我看起来他很慈祥啊，不相信我太太一下。他们讲的，我觉得你们是不是把我爸污名化了？因为他改变了，他改变，周遭的人也受他的感动，就改变了。那为什么？因为神在他身上有做工，有做工就是他觉得他一定要站出来，可能我就是这样子来的。因为他要把这个故事给大家了，他发现周遭的人不是他不愿意改，因为他们是没有一个神在他身上，他改不了。所以这首歌他自己做的，我们用国语也好，用台语也好，我用福州话，大家一起来唱。你们做不到，交给他，他可以做到，好不好？那音乐，可怜我，可怜我。求主赦免，可怜我，一起来唱好不好？可怜我，可怜我，求主赦免，可怜我，可怜我，可怜我，求主赦免，可怜我。真的，我们大家都要在谦卑的在神的面前，因为你很多东西你想做，你做不到，不管你是面子问题，还是你心里不知道，我承认完之后，我不知道下一步怎么办。你把你自己交出来，让神来带领。我爸就是成功了，真的，我们自己能够说，可能我有主来带领，你才有办法有另外一个人生。所以他把他的浪子回头的故事，让所有人知道。他今天上我在讲台上面，我发现他很有能力。我希望我今天也有神给我的能力来感动我们的同事，感动我们的好朋友们，一句两句都没关系。他用他的生命让大家有改变，因为周遭人看到的改变，很奇怪，对他信的主就开始有兴趣了。所以他在各个地方做讲道，然后他自己也受到一些逼迫，在讲道当中，他会碰到一些敏感的问题。当时马来西亚正在独立不久，还是有机会被推翻，共产主义在马来西亚生根，很多年轻人跑到森林里面准备武装部队来推翻政府。所以他在讲道当中说，年轻人你现在还不能去怎样，要孝敬父母，好好把书念好，不要跟这些人马上去，等你自己有思考的时候再去做革命都没有关系。但他把这讯息告诉了之后，他回去路上，我爸去传道不容易的，就是乡下一步一脚印去传道了，都是走路，或者说是有脚踏车去，在路上就被一些人拦截了，把他绑到所谓的树林、森林还不到树林，就比较偏远的地方去，绑在那里。
说你刚刚在教会里面讲了什么话？你传你的道，干嘛说你们不可以做共产党，不可以这个把它绑起来？应该也被打，所以他们要离开，只是叼一句话说：你信主啊，神会派天使来救你，就离开了。所以时间过了一刻再一刻，没有人会经过那个地方，天都黑了，蛮晚了，蚊子被咬了，身体被蚊子咬了，没有办法。那最后大家要不要听？天使有没有来？要不要听？要啊！真的嘞，信主真的，你相信神就会把天使给你。真的天使来了，天使来到救他，可是也交代他几句话：你以后好好的讲道就好了，不要讲这些啊！你们，老李你点头哈。真的呢，他说你好好的去讲你的道，不要说年轻人不要来做武装部队，不要离开学校来生灵。天使讲这句话，你知道天使是谁吗？就是一群绑他的人的年轻人又回头了，把他释放，交代他刚刚那句话。感谢神，我爸这样就回来，没有救的话，他大概没有人，大概就是绑在那边了，因为不可能有人经过那种乡下中的乡下再乡下，一定不可能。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所以两一个去传道，那的确，他就他的脚力来传扬神的福音，那脚可以达到的地方他去。刚刚讲的，我们的乡下都是在河边，有时候是脚没有达到，陆地没办到，那就是要河流，河流没有办法阻挠这个传福音的，因为神另外在派。你有没有看到下面有人来提供这种平时是捞那个河沙的船，礼拜天贡献出来，让爸爸这个团队来使用，这是感谢神。礼拜天交给你去哪里传道，他就开到哪里去，这是感谢神。所以两在传道，他们是一个小团队的传道。所以今天你看到这个，就是你看看，50年前就有 PPT 了。我们说他在讲台的时候就是放这个东西啊，不是吗？这些都是有些是老师帮忙写的，就是神使用你的时候，他就会让人家写。那做歌的就会有人帮他做。我想这是传福音的一个非常好的见证。那这个就是苏祖阳那个布道家在我们家乡在传扬神福音，所以我要简单快速跟大家讲，大概神来带领我们的时候，他也让我们回头再思考一个问题：我们信主之后，是不是就可以过得幸福快乐的日子，从此就是平平安安？现在不是吧？有一首诗歌不是告诉我们，天色神未曾带你天色长廊。也就是信主之后，不一定就是人看起来平安的，就是你心理上的平安，你会仍然经历过神给你的磨练。我们家庭没有改变啊，生活还是难过啊，天天难过，天天过啊，借贷还是有啊。可是我们家庭很幸福，心理上有平安，晚上就可以唱诗歌，唱到邻居还好，邻居很好，不会说太吵了，就是在诗歌当中、祷告当中，把我们一天的重担卸下来。那就是我在印象中非常深刻的。这个就是我们家里那几个兄弟6个，那这个就是我爸他自己制编的，他这个写的，看在福州话唱的，清早起来满心赞美主，一夜保我平安，东方太阳红，头上天色蓝等等那最主要的一句话，不论在岸上，不论在海洋，耶稣同在，完全平安。那这首歌我姐姐唱的，大家用心来听一下，用福州话唱的。我想这样出不来没有关系，那时间关系就是在一步一步的神带领我们。那我刚刚就想借某书这个，你们看这照片，我爸我穿得很漂亮，手上拿一个这样的东西，他就是礼拜天要去传扬神福音。平时他不是这样打扮的，他穿得很好了，手上拿的这个类似这种东西，他就是我要出征了，我要去各地来讲道，里面画的都是他的这些
他的讲章、他的 PPT 纸做的 PPT， 这个是我印象中，你有没有看到？我2位弟兄，那么年纪跟爸爸亲，你们应该回去也要做这种事情。那是一个80岁的人，一个50、60岁的人亲爸爸，这是我们家的幸福的一面。那回到这里，因为时间关系，开始讲，到底我的人生是蓝图还是拼图？我记得刚刚提到说，我40几年前离开师屋，来到台湾是念书，21岁，所以我爸在我离开师屋之前讲了一句话：孩子，我有一话要交代给你，因为爸爸不在你身边啊，我已经交代一个人来照顾你。从今天开始，你要紧紧的抱住这个腿，由他一路上带领你。这个人，我那时候以为说，我爸台湾也有朋友了，不是吗？好厉害！他说不，你要紧紧的紧抱着神，这一生一世要紧抱着他的大腿，由他来带领。我想感谢神，真的在一路上有带领我，来带领我。虽然中间去过好地方，最后30年前他把我带到新楼医院来，在新楼医院有多位的院长在带领我，他们教我、培养我、养育我。最主要的，他让我承接很多工作，教会我跟阿扁讲话一样，是什么做什么，做什么就像什么。这个就是让我们30年来有个机会来学习。神觉得这个还不够，因为孩子，你基督徒，我大概5、6年前，我的岁数，我的信仰没有因为我的岁数增长而增长。55年就是做礼拜而已，圣经没有看完，没有看完。可是神就派了一个人来找我，大卫包森，大家认识，刚去世。他来找我，外国人来找我不容易啊，不，他是在网络上面让我看到他，看到他之后，让我来深入了解，好像一把钥匙打开我心门，来道尽神的话语。那今天我天天在享受这个响应，神在为我准备，为我准备。原来神有一个重担让我来当 ，skill 已经会了，信仰也准备了。神要让你这个平凡的人来接不平凡的事，因为神有一件事情让我来做，那是什么？大家很清楚，我今天的身份是新楼医院院长。在1年前，我接了新楼医院院长，也在同一个地方，7月24号，我在这地方得到大家的祝福，所有的会友为我祷告，牧者为我祷告，因为这个重担不简单。所以在这里，我接院长之前的前1个礼拜，在这里受到大家的祝福，因为要用我的职位带着这位团队来给我们的民众祝福，神赐福给我们，我们所做的让这些来得到祝福。诗歌隔周就在那边给我很大的祝福，牧者董事会交代我的工作。我们受托新楼院来做管理，是治理这地。可是里面还有一个更大的交代是什么？要生养众多，遍满天地。不是叫我太太生好多，是你们这些人，神要你们带进来，是神的儿子。我要生养众多，遍地，遍满大地。我想这个就是新楼医院院长这个时候所要做的，因为焉知神让我做这个，不是皇后院长，不是为了这个机会吗？今天你们能够来富强教会，不是因为我的这个位置，拜托你们来，带领你们来，神自己做工。富强教会应该有个责任，把我们这些羊找回来。虽然我们在里面已经有99只了，一只在这里，你们不愿意把它带回来吗？不是数字的问题，乃是人的问题。因为他们在新楼院有没有得到讯息，有没有得到感动，可能在这里有。
所以我自己接了这个院长之后，我也了解玛雅各过去所做的，因为我院长他100年去世的时候，在这一刻我多了解，了解完之后，神告诉我说，新罗医院的目的，领人归向基督，领人归向基督，不是单单做医疗，我们的存在做医疗要100%。传扬神的福音也是要100%，所以我们今天同工间来这里，我们所有的行为，所有所做的医疗，目的就是要传扬神的福音。因为你是好的基督徒，你可以活出生命，让我们的病人，让你的同工有所感动，就是传扬神的福音。所以我责任除了做治理这地之外，我们有做的就是宣扬神的福音。我们又相信神要我们做这个，所以医疗传道，我们2个结合在一起。以前是医疗归医疗，传道是业务部的事。今天我们希望我们所有的同工，你所做的医疗，就是荣耀神。因为玛雅各另外一句话讲得很清楚，假设大家在玛雅各文物博物馆那边，在那边写一个玻璃上面不清楚，但是这个话很重要。你传扬神福音的最佳的时机，就是当他拿到药丸之后，当他用过手术刀之后，那个时候才传扬神的福音最好。你有好的行为，你有感动我们的病人，这个时候传扬神福音。你不要你所做的行为是反方向的，一手带他进来，一手把他脚踢出去，那不是我们要做的。所以新罗人今天在这里，我希望大家有一个心来把这件事情做好。所以我第一件事情就把我们的教会教堂进而把它整修，每天每1个礼拜在那边的心里就很宁静。再来，我们希望我们要准备好器皿都给你，但是器皿又干净，神的祝福才有办法倒进去。所以院长师，我们的主管，后来我刚刚对前面一场好几个我们同工说，我们要先自洁，神才有办法祝福给我们。我们没有办法自洁，就是没有办法做神的工。刚刚就这样，那我们的领人归向基督的函件再次的出发，新罗院我们再次的出发，航向幸福。因为神的丰盛在那里等着我去领取，神好多的恩典在那里等着我们去拿的，所以我们这一排的同工，我们等着这领取。因为新罗院要富强，富强要新罗院。讲一下嘛，没有错。你要开启幸福，那启动幸福靠富强教会。所以富强教会是在维鹏长老家、美娟家柳家，我们做了一个富强跟新罗的幸福启动幸福小组，这几个都是幸福小组，神自己做工。第一个种子有就是我们桂山督导来，妇女之家，第一个。1年后，我们的医秘陈伟丽也受洗了，12月5号。我相信很快的，我们做第1排、第2排的同工也一样。我想这是我所期待的，一定是相信，因为我们信仰告诉我们，你相信你就看见你没有看见的东西，你未来就会看见你所相信的。现在你没有，现在只有相信，虽然没有看见，但是神一定在中间做工，不然今天不会因为一个平凡的人在这讲话，你也来了。为什么？因为神有在你们身上做工。感谢神。那再做一个小小的见证，这个知道我上他节目了不起吧？他所邀请的人绝对不是这么平凡的人，不是在政府部门跟他同事过，怎么会请我？因为我是新罗院院长，他对玛雅各100周年这个事情他也了解，他很想访问一个新罗院长，因为他新罗院长他来访问我之后让我了解。让他了解说，我是个侨生，让他了解说，这么平凡的人也可以当新罗院院长。那不是他把我取的名叫做可怜我的孩子，我爸是可怜我，我是可怜我，可怜我的孩子也可以当院长，谁不能当呢？只有神又愿你，你自己摆上，他就可以愿你。阿扁总统，你看了那本书，他为新罗院做广告，他的听众非常多，那本书大家都有。他念的在他上面说，这个新罗院里面第一是什么，第一什么，他都很清楚。他做新罗院非常重要的事情，他
一般上他节目都要准备2首歌，假如大家有追踪他的节目的话，那些不是我的故乡的黄昏故乡什么歌嘛哈，或者说我的母亲是台湾嘛哈，大部分是这种歌。我说我都没有这首歌，我说我想要带诗歌可不可以？他说好啊。我说我可不可以带新楼乐院歌？他说好啊。一个总统说好，那不是我的功能，是神自己透过他告诉他说可以，因为借助了他的节目，好多人可以听到新楼院歌是什么，好多人知道说什么叫耶和华祝福满满。这个跟富强教会都有100%的关系啊，各位。今天在1年前，我告诉大家说，你要帮我提名为我祷告，你富强教会每一个人都要为新楼付出啊！真的神有垂听，耶和华祝福满满是我们富强教会的会友所写的。李信怡姐妹在现场，我们给她掌声一下好不好？哦，这首歌10年前她的词是她写的，富强教会呢。再来，我们新楼的院歌，也是富强教会的牧师写的，会友啦，是我们的业务部许天贤，大家认识吧？他在上面一定非常高兴，看到我今天站在这讲台上面来宣扬神的福音。哦，这个就是麻豆新楼宴，所以大家灯光稍微变暗一点，大家用心打开心来。接受神一些话在当中，我们来听听新楼医院的院歌，里面有一些话，可能今天会感动你，为新楼医院多祷告，谢谢各位。
们一起用掌声，谢谢，感谢主，也感谢我们的刘院长哈，他一个美好的生命见证哈。那刘院长他在台湾已经40几年，等于比他原来的故乡更久了哈。但是，也许我们从各种不同角度在聆听刘院长的分享，也许我们都会说刘院长他成为一个医师，他成为我们新楼医院的院长，当然是因为他有上帝给他的才能、智慧，还有加上他自己的努力。不过这些本来就是具备的。不过我是从院长的口里面是听到说，他的一生是神奇妙的安排，真的是神恩典的安排。我们给他鼓励一下好不好？谢谢，好，谢谢。之所以这样我是觉得是一个谦卑的心境啦。从一个码头工人，也许成为当地，也许变成黑社会的老大也不一定哈。但是就是有一位妈妈祷告的手，藉由祷告的手带来这个奇妙的改变。如果刚刚提起说，如果他爸爸做码头工人，也许可以多赚一点钱也不一定啦。但是打打杀杀，会不会后来什么样的结果？赌博、倾家荡产都有可能。不过就是因为神改变了他的爸爸，也改变了这个家庭。我相信我们因为有网络的直播哈，有院长说他家人都在东马那边哈，也一起领受这样的祝福了哈所以真的是要感谢神的奇妙的恩典。那我们这个时候要唱一首回应的诗歌，那也要为新楼医院院长以及我们的同事们一起来做代祷哈。这首诗歌叫做《丰盛的人生》，如果有敬拜团可以拿麦克风一起带领大家来唱这一首，是另外一首《丰盛的人生》哈。一起来唱。若你有劳苦重担，可以交托给耶稣。若是你正灰心忧伤，切莫绝望，投靠耶稣，就有希望。在基督里必有盼望，丰盛的人生，他为我照亮。在基督里必有力量，人生旅途中，我靠主的刚强。在基督里。在基督里必有盼望，丰盛的人生，他为我照亮。在基督里必有力量，人生旅途中，我靠主的刚强。人生旅途中，我靠主的刚强。我们知道，在人生的过程当中，很多事情我们是靠科学、靠理智、靠实证来去寻求真理。大概这个是人类的本能。不过，当你想到说，其实人生有很多事情是看不见的力量，比如说爱的力量，比如说信心的力量，比如说平安的力量，比如说喜悦的力量，你能拿物质或是拿一个物品来替代它吗？并不一定。所以我们知道，有时候当医疗人员、医生，他们是最注重科学的验证。一种药物或是一种治疗的方法，要重复的去验证它。但是我们知道，
人生在这一个能力的层面上面，还有更伟大的力量，那是一个平安、信心、喜乐跟爱。愿神透过新楼医院，他们因为带着耶稣的恩典跟爱，所带给所有到那边接受诊疗的病人，他不只是得到肉体的医治，而是一个生命的改变。我记得在看那个历史的时候，新楼医院最初是在我们台南的看西街那边有一条街里面一间租的房子，那前面有人带他唱诗歌，然后后面呢才有马医师马雅各医师来给他们做诊疗。其实从那个时候开始，马雅各医师在新楼医院的一个最重大的精神是，不只要医治人的肉体，而是要医治人的灵魂。感谢主，借着刘院长他所带领的新楼医院，或是麻豆新楼医院，能够传承这个美好的见证，医治人的身体，也引导人的灵魂归给主，得神的救赎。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来为我们的新楼医院院长，还有我们的许多的这些干部领袖人才、医疗人员来做祷告，求神不只是给他们有高深的一个医术，而且更有上帝爱人的心。借由他们的诊疗，很多病人得到肉体的医治，也得到心灵的平安。我们也为圣诞节快到了我们现在是第4主日了，再来我们要下个礼拜举行我们圣诞的赞美礼拜，求神带领每一个弟兄姐妹得到这样的上帝耶稣基督救恩在每个人当中。我们也为病痛的弟兄姐妹祷告，为我们台湾还面临疫情的挑战，求神来释放，来帮助，让我们能够早日恢复正常的生活。你从刘院长得到的感动，也在你心里面跟神说：是的，在我是可怜，但是神在我恩典里面的时候，我就不是一个可怜的人是一个恩典的人，是一个得祝福的人。我们一起为这些事情你有什么感动，自己来做祷告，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今天在这个代降节要迎接主耶稣降生的前夕，我们透过刘院长他一个生命的见证，也是一个家族蒙恩的见证。主啊，你怎样从一个码头工人用劳力来换取生活所需的，在主的恩典之下，他成为传扬福音的宣教士，带领许多人来得救，也让刘院长借由这个家庭蒙神的恩典来到台湾，成为我们医疗的一部分，特别是在新楼医院带领我们继续为医疗传道来努力，来献上他们的智慧能力。感谢主，今天也有好多位我们新楼的同事，新楼的这些好朋友，也求你让他们同样得到不只是医疗上的技术，而且有得到神所赐的福音带来的能力、爱跟平安，也带领我们弟兄姐妹，大家在迎接圣诞节的时候，预备心接受主耶稣成为我们一生的救主，让我们有一个丰盛的人生。有些弟兄姐妹有病痛的，求你施下医治在他们身上，让我们得着神特别的安慰跟扶持。感谢主，也让我们台湾能够早日脱离这个疫情的干扰，大家享受一个平安喜乐的人生。我们再一次献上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个奉献是教会有一个奉献的时间如果你是第一次来不了解奉献的意思，不用奉献没关系谢谢。
有请我们家一起起立来唱奉献的诗歌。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深敬拜你，一生爱你，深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请坐。报告以前，我们先看我们的本页的金句。我们看周报的最后面那边，我们用华语来读一次，一起来读。上帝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约翰福音3章16节。我们看周报的第2页。下周的服事同工，我们准备心来服事。我们翻开第4页。我们本日特别感谢我们的刘院长来到我们的教会做他生命的见证，我们再一次鼓掌感谢他。我们看第4点，下主日是我们举行圣诞赞美礼拜，我们请兄姐借属踊跃苏喜，同心欢庆救主的降生，普救万民的至大恩典。第5点，我们下个礼拜我们的卫生局有要到我们的教会来做那个流感的疫苗的接种，时间是10点30分到下午1点，在我们的1楼大厅，有需要的话我们可以登记。我们看第6点，我们第42集中保代祷的事工已经开始报名，请在1楼的布告栏自行签名登记。我们第7点，我们教会定于那个12月31号晚上8点有举行2021年的年终祷告会，邀请全体弟兄预备心来踊跃参加。我们第9点，我们1月2号有那个长职及所长的就任式，请相关所长届时出席就任式。以下我们请我们的牧师补充报告。好这个聚会的尾声我们今天很高兴有好多位新朋友来到我们当中当然，首先要介绍我们的院长夫人在这边，再一次让我们认识一下。来，院长夫人，谢谢。刘院长夫妇他们在我们教会聚会很久了我们当中我们富强教有好多的新楼医院的这个同仁成为我们教会很大的一个力量跟帮助不过今天有特别的来宾是我们的周丽萍副院长，还有李敏忠医师、谢霞浪医师，来是我们新楼医院的原同工谢谢。好。敏忠医师、霞浪医师，还有周丽萍副院长在别的地方OK， 好，在后面好，欢迎你们来一起来。再来是曾宴会姐妹，来我们秀琴的好朋友另外一个是王圣美姐妹，在这里是美满介绍过来
再来是陈淑英姐妹，淑英姐妹，欢迎你来哈一起来听这个很好的见证。还有叶谢丽香姐妹，丽香姐妹，欢迎你，是我们俊良弟兄的妈妈。感谢主，上个礼拜她受洗，所以真的上帝的恩典是妈妈的祝福了好，谢谢。再来是胡启文、许山元两位弟兄欢迎你们，是我们俊君副院长的好朋友今天特别来，还有院长的好朋友谢谢你们两个，谢谢你们两个一起来再来是我们李伟教授的，应该是他们的研究生从这个交大阳光这个光电学院的交大应该是阳明现在合在一起了是我们的林佩贤弟兄，还有张玉凯两位弟兄，欢迎年轻人，欢迎你们来，谢谢，欢迎你们常常来我们很多年轻朋友在这边。时间宝贵了，我做一个简单的补充就好。第一个是我们下个礼拜天要举行圣诞的赞美礼拜，欢迎一起来聆听我们的圣歌队唱的美好的圣诞诗歌那刚刚有提到的我再补充一下，就是下个礼拜因为我们的卫生局卫生局要来我们教会设立一个疫苗就是流感疫苗的注射站因为今年大家都一直忙着要打那个新冠疫苗的针嘛就忘了说冬天到了也要打那个流感疫苗他们要来这边服务如果50岁以上都不用费用，但是登记一下你的名单这样让他们预备那75岁的以上的还有会免费来打那个肺炎链球菌的一个预防针如果你们亲朋好友还没打的，可以欢迎他们一起来我们也很多小组的在这个礼拜陆续举办圣诞节的福音茶会餐会。那虽然大家各属不同的团体，但是我们为他们祷告，让每一位新朋友来都能得到这个恩典跟喜乐也能够领受这个福音祝大家今天有一个美好的假日好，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邀请大家一起起立来唱我们最后的诗歌唱完我们请我们的牧师来祝祷。你是我的王我要遵从你的名，我要永远承受你，我要天天承受你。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以及圣灵的保守相通，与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特别是与新楼医院刘院长以及所有的同仁同在，赐下平安喜乐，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门。阿门。大家请坐，我们来默祷闭会。